昨晚露营的地方，今天风也大，只是没有前2天露营的地方那么夸张，把小房车吹到摇晃。而且今天也出太阳了，是个不错的好天气，太阳晒在身上好暖和。等下简单收拾一下，然后就出发了。今天我要先到一个地方去拿个快递，一个气罐了。因为昨天晚上我不是把气罐用完了吗？虽然说现在用这个取暖炉取暖又可以做饭，但是有时候也是用得到这个气罐来做饭的，也是比较方便的。他这里上次不知道撞到哪里了，不过现在就好了，结疤了，到处跑，到处撞。每个地方都有个代表性的果树吧，你看这些都是枣树，这让我想起了鲁迅先生的那首：我家门前有2棵树，一棵是枣树，另一棵也是枣树，这上面还挂着这个枣子的。中卫市就是在这个沙坡头区的。这里面有个镇子叫镇罗镇，它的名字里面就有个镇字。要不要买点补给？这里有卖蔬菜的。哦，你这个黄掉了。这就是咱们这个地方特产的辣椒，这是。你自己选吧。这边也有很多的大棚啊，里面种了很多的蔬菜，绿油油的。我现在来到了中卫市边上的一个小村庄了，可以马上按上来了。前面敲锣打鼓的，好像有人过世了。没事没事，大学的惊吓到，没见过这阵势。他们这边基本上家家户户都有院子的。这里面就是中卫市的市区了。看这天桥，搞得这么漂亮。先吃。哇，一到了晚上特别冷。这个时间如果是夏天的话，这个时候天还是很亮的。现在天冷了，这个天暗的特别快。已经过了这个中卫市的市中心那边了。先把大雪的窝拿出来，很兴奋了他最喜欢到这个窝里面去。好了好了，别玩了。
不要这样。外面实在是太冷了，先进小房车里面来，先把这个取暖炉给点起来，先暖和起来先。今天拿到习惯了，在外面做饭嘛，外面已经先煮着米饭了。今天拿了挺多快递的，一个是这个取暖炉上面这个盖子的这个固定支架吧，就是把这个盖子固定住，严丝合缝一点，密封一点，安全第一吧。然后又买了一个一氧化碳报警器，其实去年我已经有买了一个，看我去年视频的那些老粉应该知道了。他去年那个用久了，然后又掉下来摔了一下就坏掉了，现在重新再买一个，这个比去年那个还更加的好一点。因为像在我这种密闭小空间里面烧炭取暖的话，这些设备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对了，在这里再感谢一些朋友，无论是在私信还是在评论区里面都有说了，说最近某位博主在某个地方在车里面去怎么样烧炭还是怎么样取暖然后中毒死掉了。首先感谢你们我想说的是，只要你做好这些防护措施是没有事的。就像我这个取暖炉一样，是吧？我自己给它拉了这个排一氧化碳的管子，而且底下做到了完全的密封，不会有任何的这个渗气。最重要的是，现在又买了这个一氧化碳报警器，你看，只要把这些事情都做好了，真的你想出事都难。之所以出事，那个人是因为他没有做好这些安全防护措施，就是这样子。这个一氧化碳报警器就挂在这里了，如果那个一氧化碳超标的话，它就会报警。边取暖边吃饭，真的是非常舒服的。特别烂吸收了那个肉的香味。从市区出来之后往前走，找到了一片绿化，今天晚上在这个地方过夜。刚好明天我的快递就在这附近了，就是我4个轮子小房车跟那个自行车的外胎，全部都要换掉，全部磨平了。现在天气是越来越冷了，每天晚上都会到达0度以上，路上看到很多的水域基本上都结冰了，这意味着冬天真正的到来了。
很下饭。这才是真正的烧茄子啊，把它烧烂。本身这块猪肉这个油也多啊，全是用这个猪油来烧这茄子，而且茄子也吃油啊，多点油才香。